兄弟们，又是元气满满的一天啊！金边的一天就要从一顿地道的柬埔寨早餐开始。柬埔寨人的主食也是以米食为主啊。昨天我们已经尝了他们这边的米粉啊、果条，今天咱们就来一碗炒的。这家卢彩珍啊，也是他们的网红店。我们看看他们简式的炒的米粉是什么样子。素食day，素食day。哇，这个看着也很有趣。这就是他们的米粉要炒的啊，尝一尝这家炒的简式米粉，还有他炸的这个不知道是什么东西啊！我们来的太晚了，人家吃早饭的点儿都过了，都去上班了，蛮好。我们现在比较清静，方便拍摄。你看这两家卖的是一样的东西，兄弟们，知道吧？都是简式的炒粉和炸的这个糕。但这个大哥好像是华人我们就支持这家，好吧？如果卖的东西一样，咱肯定要支持我们当地的华人喽。简式炒粉很像这老鼠，马来西亚的叫什么老鼠尾啊？这放的不知道什么灵魂料汁，应该是加入灵魂豆芽菜，哇，还放一把灵魂韭菜。我看他炒我这一直一咽口水，你知道吧？这是我的，OK， 奥根。这是鱼露是吧？OK， 饮料自己拿。这啥玩意儿？简式豆奶吧，喝个豆奶。兄弟们，我们的简式早餐已经做好了，我们看看都有什么啊？这一碗简式的炒粉加个蛋，我们简式的盒子，这不知道里面什么馅儿我们一会儿尝一尝啊。一瓶简式的豆浆还是豆奶，咱也不知道，喝了就知道了啊。刚这个大哥呢说吃这个要放这个东西，咱也不知道是啥，我就弄一点，好吧？然后呢说吃这个盒子要蘸这个，咱也不知道是啥，咱也弄一点啊。少一点，好了。这个应该就是豆奶了，我们把它打开啊。你看啊，还是很浓郁的我先喝一下它这个简式的豆奶怎么样，看看怎么样啊。是豆奶，但是确实蛮浓郁的，也没有很甜，还可以。我们来试试这个简式炒粉啊。它是铁板炒的，锅气很重啊。我没有看到这个老板放盐，你知道吗？需要靠这个来调味啊。我们现在再尝一尝啊。这个料汁儿就有点咸有点甜的东西了，把它挤进去，这个简式炒粉就味儿就特别正了。我们来试试这个盒子啊，我到现在不知道什么馅儿的，是韭菜。我们尝一口啊，我还从来没有在中国以外的地方吃到过韭菜盒子真的韭菜盒子，好吃啊！韭菜里面馅儿里面放了猪油，不知道放了什么东西，反正特别香，而且它这个韭菜味儿还特别正这个是惊喜啊！没想到到了柬埔寨还能吃到韭菜盒子，太棒了！好吃。打分的话呢，这韭菜盒子分最高，能打个80分没问题。这个炒粉嘛，中规中矩，因为它不是很咸，需要这个调料来调，所以给它减5分，75分。这个奶也是中规中矩啊，75分可以的。学姐妹们吃完了，给你们报报价啊。这个炒米粉加个蛋呢，6000瑞尔，知道吧？这2个盒子真棒，2个盒加起来才4000瑞尔啊。这瓶豆奶也要4000瑞尔，差不多$1啊。所以合计的话呢，就是14000瑞尔，差不多3块5美金的样子。你们觉得怎么样？好了，这早餐吃完了，我们接下来要去干正事了，走吧。走出小吃店，这边就是柬埔寨的一些有点年头的老建筑在金边算老建筑了。你看这个还是蛮有他们高棉风格的有人说在柬埔寨这边，尤其是金边老的建筑不多，是的，因为柬埔寨也是一个多灾多难的国家，尤其是40多年以前的这个红色高棉闹的，把很多的古迹拆的拆，炸的炸。所以现在剩下的这个老建筑就真的是不多了，很多也都是在最近20-30年建的。所以我就说，真正毁坏自己历史的都是我们自己。想想真的是唏嘘
让我们隐约的能够感受到一点法式建筑的风情。因为柬埔寨也曾经做了差不多90年的法国的殖民地啊，从1863年一直到1953年独立。现在映入眼帘的这个红色的、非常宏伟又美丽的建筑呢，就是我们接下来的目的地——金边的柬埔寨国家博物馆。17岁以下5块钱，18岁就要10块钱美金，价格嘛是不便宜的。我们去看看。哦。其实呢，不用看里面的文物，这个建筑物就已经非常漂亮了。我们看哪里买票啊？应该是这里。好了，票买好了，我的包包也寄存到箱子里了。我们现在要开始我们的柬埔寨国家博物馆的旅程了。要说不说，这个颜色就是比那种金光闪闪、闪闪发光的那种，你感觉要更有深度啊，也更美啊。你看门口看门的也是2个长得像猴子一样的神啊，这明显来自于印度教啊。柬埔寨这个国家是受印度文化影响极深的一个国家，他们柬埔寨的国名就出自梵语，意思就是见流沙的土地。这个见流沙呢是古代印度的一个小国，他们的传说当中就是由见流沙国的一个圣人来到了柬埔寨这个土地，和当地一个贵族女性2个人结婚，生下了孩子。这个孩子就是当时他们叫真腊国的第1任国王啊。在柬埔寨的人的心目当中，他们的祖先一半是印度人啊，一半是柬埔寨人啊，人家是印柬混血啊。所以呢，在柬埔寨最早立国的时候，当时还是扶南国，他们的国教就是印度教。到现在，他们的国教也是发源于印度的，对吧？上座部佛教。所以说，柬埔寨国家真的是受印度的文化浸染极深。包括我在学这个他们柬埔寨这个高棉语的时候，我明显的感觉啊，和我之前学泰文甚至学缅甸文完全不一样。它的这个语言的发音明显就多了，就有一点这种印度啊其他这种语言的这种痕迹了，和中南半岛其他国家是不太一样的。这里面还能看到印度教的这个大象神。法国人来的时候，这块地方就直接被命名叫 French Indochina， 法属印度支那。你看，法属法国人管的。印度支那，也就是印度跟中国，那印度还在中国前面，说明这块地方呢，它受印度的文化的影响，其实比我们中华文化的影响啊还深呢。这应该是馆室内的正门，我们就进去了啊。小哥 ，OK， 奥棍。好，我们现在就进到国家博物馆了。哇，这个一进门就是一个金翅鸟的形象啊，这个形象在东南亚很多国家都会看到。它就是印度教主神之一毗湿奴神的坐骑啊，在泰国啊，在什么老挝、缅甸都可以看到这个金翅鸟的形象啊。这个展厅就是它各种各样的佛像了，有卧着的，有站着的佛陀的形象啊。你看，大象驮着的西装革履的人在喝着酒，下面有扑克牌，4个 A 到 K， 你看，然后底层老百姓过着这个食不果腹的日子，这不就是杜甫的诗吗？朱门酒肉臭，路有冻死骨的感觉吗？是吧？啊，还有这种市井的画，城市里面的家庭生活，这也是柬埔寨老百姓的真实写照啊。这个柬埔寨历史最早的统一的国家就叫扶南国，大概在公元1世纪吧。然后过了几百年以后呢，就被一个叫真腊的帝国呢所代替。就是我们一直讲的古代的叫高棉帝国。这个真腊国呢分裂又被灭，到最后复国。复国以后的这个真腊国呢，当时定都在吴哥，就是我们一直讲的吴哥王朝。那个时候应该是整个柬埔寨最强盛的时候。那个时候包括柬埔寨，包括北边的老挝，也就是辽国，甚至西边的泰国和东边的越南的大片领土，都是人家高棉的，都是人家吴哥王朝的。这种强盛一直持续到差不多14世纪，这个时候西边的暹罗国，也就是泰国强大了，据说把这个吴哥的这个国都啊围了7个月，最后攻破了。从那以后呢，整个的柬埔寨这个国运呢就走下坡路了，也就是被柬埔寨人民称为的叫黑暗时代。他们这个国都呢也不在吴哥了，因为吴哥离泰国太近，怕他们再打过来，就迁到了现在我所在的这个金边。
所以金边作为柬埔寨的首都，对柬埔寨人的记忆并不是那么美好，要么黑暗时代，要么就是后来的这个法国人来的殖民时代，一直到1953年他们柬埔寨独立。其实真正独立以后呢，其实好日子也真没过几天。到了1970年代的时候呢，又政变了，老国王又流亡了，到后来又是红色高棉一顿瞎折腾啊，所以真正的他们和平建设80年代以后了。其实和我们国家的改革开放差不多是同步的，才真正开始国家的建设，老百姓才可以讲能过点好日子吧。当然讲好日子，到现在他们的人均 GDP 啊，差不多也就$2000左右吧，大概是泰国的1/3，比缅甸强点，还不如旁边的越南，就是这样。这是他们柬埔寨王国西索瓦王的一个雕像啊，这上半身感觉还像个柬埔寨人，你看下半身。他穿着当时法国宫廷流行的丝袜跟皮鞋啊，他是在这个法国文化濡染下，实际上是一个傀儡皇帝啊。这个和小朋友在一起是谁啊？就他们就是印度叫 Devata， 翻译过来应该叫天神吧，的头。这个形象应该和我们中国最熟悉的一个叫千手观音的形象很像，是吧？没错，它就叫断了臂的4臂观世音的头像啊。是观世音哦，不是观音哦。在中国唐朝以后，李世民把那个世字去掉了，叫观音。在柬埔寨，人家真的管人家叫观世音。那我们国家的人最牛，动不动就把人家什么菩萨啥的名就改了，就为了避他的讳。所以观世音生生给人家改名改成观音，是吧？我之前开玩笑，我说还好他叫李世民，他不叫李如民。他要叫李如民的如来佛的名字都得改了，就叫来佛，是吧？各个国家的各个王朝，他们再厉害，他也没有说人敢把这些神灵啊、菩萨啊、佛陀的名字改了。只有我们的帝王最厉害。你看，这就是12到13世纪最鼎盛时期的高棉帝国的地图啊。当中那个小圈呢，就是现在柬埔寨的疆域，外面这个大的粉色的区域，最强盛的高棉帝国的版图啊。但其实看这些没什么意义，哪个国家都强盛过。你不能把自己最强大的时候的版图当做自古以来，是吧？那变成帝国主义了嘛，是不是？因为它最强大的时候，都是管理了很多民族，一般把管理很多民族的这种大型的这种国家就叫帝国。Buddha， 这都就开始佛陀了，开始。因为这个国家博物馆就是一个印度教加佛教的宗教博物馆啊。这是我们的外国爷爷在这边做志愿者啊，做义工啊。给这些国外来的旅行者，给他们做讲解啊。什么时候我们华人也整2个义工过来，给咱们也讲一讲啊？是吧？你看那么大老爷爷，估计得有个70多了吧，在这做志愿者。到了我熟悉的形象，这是马面吧？是不是牛头马面的马面啊？这个2个哥们儿，这跳舞呢，还是在打呢？你看啊，兄弟们，公元前807年啊，这是我们西周晚期的时候啊。那个时候，孔子啊、释迦牟尼都没出生的时候，你看这个就是他们印度教的主神之一啊，毗湿奴神的雕像。你看跟我们那个千手观音有点像啊，也是一堆手。所以说，从这些雕像我们可以看出来啊，整个柬埔寨的文化，尤其在远古时代，其实也是非常灿烂的，尤其是受到印度教的影响啊。春秋战国甚至更早期的时候。所以说，你看，就是柬埔寨高棉文化，它的底层其实是印度教文化，受印度教文化的影响已经将近3000年了。之前碰到一个欧洲的朋友，他跟我说，就美国人啊，他只了解他们国家的51个州，全世界什么文明古国在哪儿，他们都搞不清楚。其实这就是一个很典型的所谓的大国心态，认为只有自己很牛，不屑于了解其他的国家、其他民族的文化。其实这种苗头呢，在我们很多的华人心目当中也有，认为我们中华这4、5千年的文明啊灿烂，其他国家，尤其像这种东南亚这种所谓的就坠儿小国藩邦，他们的文化不值一提。其实，当你真正的深入去了解这些国家的文化，你会发觉真的非常的有内容，也非常非常的精彩。天朝上国这个自我为中心的这种心态，我觉得在我们现代人心当中是万万要不得的，这会蒙蔽你的双眼，会阻断你探索世界的脚步。这个国家博物馆参观了，给我搞得口干舌燥。现在地面温度我估计起码有45度，所以我们到小哥这儿来点一杯饮料，点一杯他们
柬埔寨式的奶茶，看看，花花绿绿的，什么都有啊啊！价格呢，你看基本都是3000、4000瑞尔，这种水果类的呢就5000、6000贵一点，差不多就$1上下的样子。莫尼塔利包吗？哦，这说 OK， 那3000，OK， 澳棍。我们尝尝我们这个3000瑞尔的柬埔寨式奶茶怎么样？味道啊！你看这太阳，绝对我跟你讲，走5分钟给你晒成干儿。哇，好爽！我感觉基本就和那个泰式奶茶差不多呀，没什么差别。相比较缅式奶茶比呢，就淡一点哦，但是跟泰式奶茶是比较相像的。兄弟姐妹们，我们刚刚看完了国家博物馆，感觉那个有点素是吧？那房子那你看颜色也不够华丽，咱们接下来给你带你看个绝对够华丽的。而且我之前听到有个说法，说这种华丽的建筑那就是有钱人给自己建的一个超级无敌豪华大监狱啊！不管你认不认可这种说法，咱们先去看看这个大监狱长什么样。这么多漂亮的鸽子啊！这个监狱咱没见到的，和平鸽倒是见了不少啊。这鸽子好看，这个喂鸽子的小姐姐更好看。鸽子很成问题，你看它不飞的，吃太胖了，飞不起来了已经是吧？你看你怎么赶它，它都飞不起来。你看，飞起来要掉下来，飞起来掉下来，嘟嘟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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这个柬埔寨的金边大皇宫啊，至少是我知道的唯一一个亡国之君占领者支持下建的一个皇宫啊。为什么说它是个大监狱呢？因为这个金边的皇宫啊是建于1866年，但是你知道1863年的时候，这柬埔寨王国啊就沦为法国的保护国，变成人家殖民地了。当时这个国王叫诺罗敦安吴哥，这吴哥这国王其实是妥妥的一个亡国之君啊。但是呢，其实他既没有发愤图强想要复国，也没有说踌躇满志，人家很 happy 啊。当时他把这个国都从一个叫乌洞的地方搬回到金边，第一件事就是马上给自己盖皇宫哎。而且你知道，这个时候这个法国殖民者一看，哎呦，你这个国王这么没心没肺，那我也帮你一起搞吧，正好能显示我们法兰西帝国的仁慈，是吧？所以呢，就又出人又出钱，从设计到建造全程参与了这个金边皇宫的建设。所以呢，这个皇宫是为数不多的，除了包含本土的文化，还包含了这个法国文化的王宫啊。那这就是我们游客参观的入口，就这么一个小门，肯定不能让咱们从正门进去了。开业时间是早上8点到下午5点，基本上3点半来以后人家不接待了。recommend， 短裤、短袖就可以啊，只要不露肩膀就可以，看到没有？这个就是整个王宫的导览图了吧？可以看到很多地方其实我们游客是不能去的，因为现任的这个国王啊，诺罗登的西哈莫尼还住在里面。这个票价竟然是10块2毛5美金，就不知道咋算出来这么个奇葩票价。所以就相当于你给他10美金，再给他1000块的柬埔寨币就对了，因为1000块柬埔寨币正常相当于2毛5。不知道这1000块钱是税还是小费。我们进来了，OK， 这边你看还是有非常浓厚的这个宗教的氛围啊。为什么这个柬埔寨被法国殖民了，这国王还这么 happy， 还想着给自己造皇宫？之前那么久都没想呢，因为在法国殖民之前的几百年啊，柬埔寨他们历史上叫做黑暗时代，因为自从这个辉煌的这个吴哥王朝结束以后，整个柬埔寨啊就进入到一个就是人见人欺的时代。就那几百年，基本上西边的泰国人、东边的越南人轮流这个欺负咱们柬埔寨人，因为整个中南半岛啊，你看，东边的越南现在有1亿人口，西边的泰国也有6000万人口。柬埔寨到现在人口不到2000万，相对他们来讲属于小国，夹在东西2个大国中间啊，一直被他们欺负啊。亡国之君当了不是1天2天了，反而法国人来了之后，跟他签了这个保护条约，似乎还给了他一点光明。所以那个时候，这个柬埔寨的国王觉得自己的春天来了，不用被旁边的邻居欺负了，欧洲大哥来救咱了，所以当时他就觉得很 happy， 所以呢。就修建了这么宏伟的大皇宫，
其实殊不知，是吧？这个法殖民者呢，比这个越南泰国人好也好不了太多。好了，我们赶紧去看吧。这是国王他们接见大臣的议事的地方，其实跟这个紫禁城的太和殿比起来啊，还是小很多。其实更有点像紫禁城里面的这个乾清宫，对吧？就皇上接见大臣、谈事儿的地方。哎，这就是个罗马柱啊，而且这个罗马柱还是个男柱，因为没有头发的啊。这里面就是应该是王宫的正殿了啊，国王在这里面上朝应该是啊。反正这个看上去还是挺庄严肃穆的，是吧？那上面这些灯，这明显的都是欧式的灯，是吧？这里面应该都是他们王室的生活用品和衣着。哇，这个是国王啊，国王穿的衣服，是吧？这颜色真是敢用啊！橙色、黄色、绿色、紫色，天哪！这泥盆不是他们的餐具吧？不会这么惨吧？最夸张的是这个，这7姐妹是啥意思？你们知道吗，兄弟们？这不是国王的7个妃子啊，应该是他们这边的女人或者是宫女换衣服啊。你看，Sunday啊，周日穿红色，周一穿这个深黄色，周二紫色，周三是浅绿色，周四深绿色，周五蓝色，周六是紫色。我的妈呀！啊，看到没有，兄弟们？这每天衣服颜色穿的不一样。我估计不知道是国王还是谁不识数，不知道今天礼拜几就看宫女们穿的衣服。这个就是估计他们没那么隆重的时候穿的薄纱。这个帽子好有趣啊，上面这个大啾啾。兄姐妹们，你看这就是大皇宫啊，然后这边突然出现了这样一个东西，是不是跟旁边的建筑格格不入啊？这就是有名的叫拿破仑3世阁啊，是当时的法兰西第2帝国的皇帝啊，拿破仑3世送给柬埔寨国王的啊。你看和周边的皇宫完全不一样，哎，其实要我看这哪是什么礼物啊，这是在宣示主权啊，告诉柬埔寨国王，你别瞎嘚瑟啊，你再牛也有我看着你。和这个泰国的大皇宫一样啊，金边的皇宫呢，你看也是和银塔寺修建在一起啊，就方便这个柬埔寨的国王啊、王室他们每天过来礼佛啊。但是这个银塔寺呢的塔呢还是挺漂亮的，这边还有专门有一个山叫银塔山，据说就是金边的这个发祥地啊。就自从这个金边这个皇宫建好以后啊，这柬埔寨的国王好像这个日子就没好过。先是对吧，给法国当了将近90年的小弟，那国王嘛也就是个傀儡。然后好不容易到1953年的时候呢，这个柬埔寨独立了，当时的国王就是我们熟悉的西哈努克。国王呢没太平几年，然后在1970年他在苏联访问的时候呢，对吧，手下的部队搞政变了，国王一直在外面流亡，大部分时候都在我们中国流亡。红色高棉把那个政变的政府推翻以后，老国王觉得，哎，我的春天来了，就回来了。没想到这个红色高棉更不是人，直接把这国王就直接软禁在皇宫里。现在终于啊，柬埔寨恢复了和平，建立了它叫君主立宪的政体。君主立宪嘛，这国王就是一个象征，对吧？就是个橡皮图章，没什么实际权利的。但是我们柬埔寨的国王是估计所有橡皮图章里最橡皮的，为什么？因为一般的君主立宪国家，虽然这国王啊干预不了正事，干预不了朝政，是吧？但是家事人家可以自己做主的。你比如说英国国王，女王对吧？这个驾崩以后，谁来接班，至少是他们皇室自己来决定的。那柬埔寨可不是啊，柬埔寨如果老国王驾崩以后，新国王是谁，老国王说的不算。那要这个国家的首相啊、参议院的议长，还有什么国民议会的议长，就相当于上下议院嘛。甚至他们佛教的教会的叫僧王，一起讨论定下来谁接班啊？你说说看，这国王当的是不是憋屈？所以说呢，这个金边的王宫跟其他地方不一样，它没有见证什么高棉王国的历史。你看高棉王国的历史，还是去他们的柬埔寨的国家博物馆。
这个王宫其实见证的是最近这100来年整个柬埔寨的王室，甚至柬埔寨这个国家屈辱的历史。好了，我们前面看了国家博物馆，又去了大皇宫，我们看到了古典的金边。接下来我要再带你们看看现代的金边是什么样。来到这里是不是很熟悉啊？又是满街的中文字儿啊！你看，卖什么都有，还有什么吉源会所，反正有华人有中国人的地方，这种东西就少不了啊。前面这个棕榈树后面这个大大的高楼，就是大名鼎鼎的香格里拉酒店，金边最高的大楼，就是我现在拍的这个。我竟然看到了华润万家，怎么在里面还有一个华润万家便利店啊？我怎么怀疑没有一个是正宗的呢？啊！你看宝妈臭豆腐。来这边过马路真的是连横道线也没有，咱就不用说什么红绿灯了。这我怎么感觉商场也都是中国的？周大生，怪不得人家说在金边有200多万人口，其中华人就有30万。我本来我还不信，我走到这儿我信了，比我在老挝的万象看的这个三江中国城的华人还要多。但是其他博主什么的走在马路上就手机被抢，相机被抢，我反正拍了2天了，我没有这种感觉。这下面就是一排排的店铺啊，这倒不是一个购物中心啊，还有它就是高层的酒店啊，还有住宅的入口。它这个购物中心看样子还没有开起来，你看，这电梯都没开。但是对面的中餐的餐饮呢，都是一个个的红火，红火至极啊。各种各样的高楼密密麻麻，很大都市的感觉。居然还有抓龙筋呐！啊，这么专业的活儿他们也能干的。兄弟姐妹们，看，我们过了这座桥就到了柬埔寨金边的叫钻石岛啊！钻石岛欢迎你，指的就是对面。这个小桥还是个斜拉桥，我们走过去看看啊，看这个钻石岛有多钻。讲讲钻石岛这个岛啊，当中就隔了这么一个小河沟啊。那这就是金边主城区，这就是大名鼎鼎的钻石岛，当中就隔了这么一个小河沟啊。哇，真不愧是钻石岛啊！我一上岛竟然发现了星巴克，还是甄选店啊！要不要来一杯金边的10年纪念版的星巴克甄选咖啡啊？哦，看看，哇，真的很大哎，确实是甄选店。看看这边甄选店的咖啡什么价钱啊？美式3块1毛5，3块8，卡布奇诺3块3毛5啊，还好哎。然后看看这些点心呢，一个可颂要2块美金，啊。三明治4块美金，哇，这种大的就贵一点，3块5毛5美金的面包，种类也差不多，环境还不错的，啊，整体的价格不算高，跟中国大陆的这个星巴克差不多吧。去了所有的星巴克，我感觉价格最便宜的是马来西亚的，啊，肯定就比这便宜。你看对面这边有一个很漂亮的大楼啊 ，Kongpi City Hall， 应该是市政大厅的感觉啊。前面能看到的斜拉桥，这应该就是湄公河上的大桥啊。眼前这一组住宅楼，我猜啊，应该是金边这边最贵的住宅楼之一啊，是无敌江景房啊，应该是。它这个整个钻石岛，我们看房屋密度非常低啊。这是一个豪宅，然后再远的住宅就要起码要几百米以外了。哇，这个这么漂亮的欧式建筑，真是他们的市政大厅吗？我们走近点去看看，不像一个正在经营的市政大厅啊，是不是已经改成餐厅了？你看，这应该是这个岛上最漂亮的一栋建筑啊，原来就是钻石岛大会堂啊。这边有大狮子，还有这个对吧？古罗马、古希腊的美男，好吧？透出着一股土豪的气息。
远看我想，这么一个钻石岛，一个新开发区，怎么会有一种老建筑？走进了，原来是村里的大会堂，让我想起了，比如说我们国内也有一些村儿。我记得当时在哪儿，深圳的有个村叫黄岗村，好家伙，以前很普通的一个村，自从搞了建设以后，也比这还漂亮。那村里人都变有钱人了，是不是也要搞这么一个村里的大会堂啊？所以就是这个暴发户就要搞一点东西来证明自己有钱了。我们就去这个华人万家进去看看啊，看看跟国内的华人万家一不一样。正好咱们看看柬埔寨的物价怎么样啊？这好像是个小的商场哎，是吧？有一些餐饮什么的，估计主力店似的超市哦。哟，还有棒约翰也有的啊，Papa John's也有。所以说这边的国际化品牌还是挺多的。哦，到了，我们华人万家超市，华人万家超市啊，天哪！你看都是中国的商品啊，冷饮啊、雪糕啊什么的，零食也是，哇，牛奶、安慕希，我的天哪！医药品也全部是中国的，这不会真是华润万家在这边开了个分店吧？你看猪肉，这里面连柬埔寨字都没有啊，只有中文跟英文啊，太夸张了吧？这简直就是一个中国超市嘛！我们看看这个肉的价格啊，五花肉3块6美金，这多重啊！0.42公斤，3块6美金；排骨0.6公斤，5块6美金。哇，还有大米，5公斤的10块美金。这大红薯不错哎，紫薯1块8美金，冬瓜0.8美金。哦，这是红薯1块5毛8。哇，土豆也要1块9毛8。这个大白菜不错哎，做个白菜猪肉炖粉条多少钱？2块6美金啊！这一个，天哪！这些啤酒饮料啥能便宜点吧？你看本地的就便宜，本地的啤酒才8毛钱一瓶啊！你看王老吉都要1块钱一瓶，看这脉动1块5一瓶，美金呢，兄弟姐妹们，尖叫1块5，这太贵了，喝不起。就是中国来的商品都要比国内要贵很多，农夫山泉最普通的7毛5美金啊，所以就只有柬埔寨本地的商品，你像柬埔寨的牌的啤酒，可以的，价格可以，其他都很贵。牛栏山二锅头3块5美金，红星4块5美金，妈呀！我还想整一瓶喝点呢，妈喝不起啊。酒倒挺全的，但是贵啊。天之蓝39美金，水井坊有108呀。华人，尤其中国人啊，在这边生活一点问题没有啊，只要你能扛得住这个价格，你想买东西这里都有。放眼望去，连英文字都没有了，全中文。你看，连这种什么自嗨锅啊、卤肉饭啊，台式卤肉饭3块5美金。我们看看生抽酱油啊，2块、3块，全是美金。这个老干妈我也想买一瓶，2块5美金呐，兄弟姐妹们。我算了啊，我还是自己缩缩手指头吧。这真的是美金当人民币花，是华润万家喏。你看这个吊牌，华润万家超市喏，也就是用的这个华润的标志。我不相信他这东西敢造假啊！华润是央企啊，央企的超市都开到金边来了。不过这个价格也很好，野哥是买不起啊，野哥就只能看看。你看锅碗瓢盆、中式的这些餐具都有啊。因为这边如果真的生活着30万华人，那是不小的规模，连吃小龙虾的手套都有啊。但是价格好，3美金。我承认我没办法在这里生活，太贵了。我们赶紧跑吧，赶紧逃离这个地方，回到柬埔寨人民生活的地方，这当地华人生活的地方，这物价吧，实在是受不了了。走了，看看柬埔寨的街景吧，看看金边的街景。你看这街心的绿地做的都不错的，当然你跟这种现代化的大城市不能比，比如说跟什么新加坡不能比，但是我觉得在东南亚的这些城市里比，也算做的 OK 的啦。这应该就是他们的独立广场吧？他们站的是他们独立的老国王诺罗敦西哈努克，而且它这个颜色我非常喜欢，这个红的没有那么俗。
红的很雅。说实在，这颜色我觉得比什么大黄蜂的颜色好看多了，感觉像一个中轴线一样。你看这个步道上面非常非常多这样的名胜啊，然后也是满大街随处可见的中文字。你看，我们现在已经离开了一个桥牌的地方，因为那个地方是华人聚集区，但是马路上还是随处可见的中文啊。哦，现代的金边啊，现代的柬埔寨，我们华人在里面参与非常多。兄弟姐妹们，我刚刚在这边金边老奶奶那儿买了一份海南鸡饭，才4000块，也就1美金啊，7块多钱一份海南鸡饭。所以说，你说金边的物价贵吧？那我跟你讲，如果大家在金边在柬埔寨消费，要想省钱，第一，有中文字的店不要去，那绝对贵的；第二，有英文字的店最好也别去，你就去这种只有当地柬埔寨文的，它只针对当地老百姓开放的这种店铺，那就很实惠。柬埔寨这个地方，它是一个割裂的社会，对华人、对游客、对有钱人是一个生活一个物价，当地普通老百姓又是另外一个物价，那就是7块钱人民币就可以吃一份海南鸡饭的物价。兄弟们，现在天已经黑了，但是现在可能是金边最美丽的时候，不信我们去看。这就是我们酒店的顶楼的酒吧哎，哇哦，在这里看金边的夜景简直绝了，兄弟姐妹们，你看啊，哦，这边正好又是一个泳池，哇，在泳池蓝蓝的海水的映衬下，哇，这金边的夜景简直是绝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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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太漂亮了！谁说我们金边是什么罪恶之城，治安一塌糊涂？我这逛了好几天了，我一个飞车党也没见着。你看，多美的夜景啊！那个应该就是银塔寺，也就是这个金边的发源地，据说是。然后这边呢就是湄公河的支流河堤，我们昨天就在这边坐的游船呢。哦，野哥要不是水痘刚好，我高低要到这个泳池里面去扑腾2下。嘿嘿，哎呦，这泳池还能变色啊，变红了，是不是美得一塌糊涂啊？我来之前啊，我对柬埔寨，尤其对金边，我还心有余悸。我觉得这个地方治安也不好，破破烂烂的，有来啥意思？凑个数吧。没想到来了之后，我就喜欢上这儿了。这是我们的顶楼小酒吧，只有几个老外哥哥在这边玩，不过还是蛮有 feel 的啊。你看那个地方，我们看到一个大桥，湄公河大桥，哎，很漂亮吧？那边就相当于是新的金边的代表。嘿嘿，哎，我还看到3个熟悉的字儿，上海堡。